刻意透过这种对打，然后把罗马丑化掉，这是一种修辞手法，叫做辱骂的修辞手法。他是透过去把罗马，因为他已经被视为是神，有点像造成运动，他把这个神打掉，然后透过打掉之后，重新要他们建立另外一种价值观，就是说，我换个方式讲。我们这个社会，我们台湾有一种主流价值，比如说，我们认为我们必须要活出我们的权利来，对不对？不要让你的权利怎么样睡着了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听过这句话？不要让你的权利睡着了。当你遇到什么问题，像八仙的时候，八仙遇到灾难被送去医院，医生在帮你清创的时候，旁边家属在干嘛？为什么要录影？你知道他们在录影吗？他在清创的时候，旁边有家属拿着摄影机在录影，为什么要录影？取证，为什么要取证？对他预备，如果你有医疗疏失，他要来告医生，这是我们现在台湾的社会文化，就是我们不让我们的权利睡着，所以我一定要随时把握住。如果你有，即使你是救我的医生，那你有医疗疏失，我一样告到你倒。你觉得这样好吗？有谁能够100%绝对不犯错？如果这个医生冒着连续几天都没睡觉，为了你清创，而你的家属站在旁边拿着摄影机这样拍，你是医生你会怎么样？你是医生你会怎么样？很不爽，对不对？一定会很不爽啊！哦，那是一种没有信任感的社会。其实台湾目前的社会是没有互信的。你会发现我们台湾社会是很缺少信任的。我不信任你，你不信任我，我不信任这个体制，我不信任那个体制，我不信任这个人。我们彼此间信任感越来越降低，越来越降低。所以信仰在这当中应该扮演什么角色？跟着大家一起把信任感降低吗？还是我们应该重新去建立一个属于信仰、基督信仰应该有的价值标准在？这就是这里在讲的。你要把那个被奉为神、已经看成是神的那个价值观把它打掉。那个彼此已经没有信任感的社会，你必须把这个东西拿掉，不然这个社会永远会这样子循环。这医生越来越少了。搞不好10年后你没有医生可以看了。4大皆空，对不对？你们知道4大皆空吗？哪4大？哪4个医科已经几乎没人了？外科来的，妇产科，为什么妇产科没人？整天待命的，半夜你要去接生，你要吗？不要，好累哦，对不对？小儿科，还有呢？还有一个是什么？啊？还有一个是什么？我自己忘了。谁记得？我记得是4大皆空，还有4个科目几乎没人。那你有可能变成你手术没能开刀了。这是我们社会的问题啊。所以我们的社会价值不等我们的信仰价值，而你的信仰价值如果超越社会价值，代表你要真的知道你所信的是什么，你才有办法超越那个价值。你知道现在很多医生他一天开好几台刀，因为没医生可以开，什么刀都推给他，本来不应该他开的刀他也必须去开的，因为没其他医生可以开。现在是这样子的，以后你可能女生可能没有妇产科可以开，怎么办？台湾的社会越来越糟了，大家都想做医美，医美简单，整形吗？没有问题，牙科简单，这是台湾目前的问题。所以他在谈的其实是你怎么样把这个东西，把整个处事的价值跟你的信仰价值两个做对比，而把不应该要有的东西把它拿掉，而更新或者是让它更新提升，成为信仰的价值在那当中。他谈的是这个，可以吗？所以那个兽就成为新的，对啊，成为一个上帝。兽在这当中成为上帝。所以它代表什么？他当然不代表上帝，可是他在很多人的眼中，他会成为上帝。就是他们不认耶和华上帝是上帝，他认为罗马政府、罗马的世界、罗马的标准是最好的，所以他把罗马视为他的上帝。那上帝用的方式是让这两个打架。那为什么上帝要把就是他的旨意放在那个石头里面？上帝把他的旨意，那你要看上帝放什么旨意在那里面。就说上帝这当中他的修辞方式是，上帝透过内哄的方式，就是他让这10个王重新去意识到他们是被他操作的，所以他们起来反抗，他反抗之后他们2个对打，他是用这种方式。那上帝用的方式很多种，
上帝不会只用一种方式。你哪看旧约，旧约比较明显，新约还好，新约比较不提到这种合纵连横的这种战略。你如果看旧约，很多像士师记啦，像撒母耳记，你会看到那个内容的程度很强，像大卫跟扫罗之间就有很明显的这种张力存在。不是说上帝把坏的心思意念放在里面，而是上帝给了他看到不一样的东西，而他因着这个不一样的东西，他带出了他的行为，而这个行为变成两边之间的征战，因为他意识到他可能是觉醒的，他可能是了解了一些事情，他会不一样。但是我们有时候信仰的觉醒，它会带来一些代价，你必须要去面对你信仰觉醒之后你所看到的东西，你怎么去面对这个，然后把这个成为你生命成长的一部分。这个过程不容易，可是我们需要做。我们需要做。就是说你北英语，简单讲，你不会因为你多读了这边起诉你就比别人还厉害，不会，而是应该更谦卑。应该是更谦卑。这也应该带出我们接下来这2天在国高中生的时候我们的态度。好。还有其他人想要问问题的吗？博士你好，就是我想要问的是说，就是启示里面好像每一个，比如说兽啊，或者是什么天使，都有一些当时在譬喻的一些东西。所以启示录的话，它其实不是在讲未来会发生的事，它只是在讲当时的譬喻，或者是所以如果真的末日来到的话，并不会像启示录讲的有龙在那边乱喷火，有天使在那边乱杀人之类的，这只是一种譬喻。那所以他讲的不是未来的事，是过去发生的事，是我们可以这么解释吗？应该是这样说啦，他写这篇文章，他的用意，最初的用意是为了要回应当下所面对生命危险、面对整个逼迫环境底下的这些信徒，为了兼顾他们的信仰。那他所描绘的这些内容，如果照着他的讲法，他是来自于启示，上帝给他特别的默示。那这个默示是显然不是到天堂一日游那种方式，显然是上帝给他一种特别的一种看见，那让他写下来。所以在他的写作的过程当中，我认为他虽然不是为了要回忆未来的事情，可是这些事情它成为一种对未来的预象，就是说未来的历史的发展可能是照着那个方向走。如果这个上帝给他的意象，他了解之后，而他没有办法，像他讲，他没有办法这么清楚的把这些事情描绘出来，那他所用的就是用他所知道的理解的方式去把它讲出来，跟火的龙啊，什么兽啊，他用他所懂的方式去把它表现出来，而可能有这个可能性在，他所讲的他自己不见得知道。就像先知，他有时候他的预言他自己不见得清楚他在讲什么，因为那是上帝透过他讲的。那他可能知道这样子讲，那可能知道他这样子谈，可是他不见得完全理解这当中，而这个预言不见得完全是未来要发生的事情。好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上帝透过他去传递，所以我说启示文学跟先知文学某个程度上是很类似，因为都是上帝透过他去传递信息，而传递的信息是上帝透过他的能力。说你看以赛亚、耶利米，他们讲话的方式不一样，他们传递信息的口气、口吻、内容也都不一样。可是他们可能都讲同一件事情，可能讲同一件，包括是归回，包括语种等等。那启示录也是一样，他会对未来的谈法，包括在保罗里面也曾经提到过，包括耶稣也曾经提到过。可是他们的讲法都不见得一样，对未来的讲法都不见得一样。那我们只能够说，他们对那个世界他的理解是不同的，因为我们的圣经不是上帝给你一个字一个字这样机械式的写下来，我们的圣经的写作比较像是一个艺术家在画画。你画了这幅图画，是上帝给你的一个想法，你把这想法把它画出来，或者是照你的文学笔法把它写出来。那里面带有很多你个人的理解跟你个人的思考。可是上帝透过这些人的话，成为上帝的话，那也意味着这个事件它不是只有单一角度的思考，它可能具有不同面向的思考。这是圣经它丰富的原因。这是为什么我跟你说之前谈到离婚，为什么尼希米以斯拉他会坚持必须不能通婚，而路德他既然是可以，那他有他的背景跟他的处境存在，所以圣经上帝透过上帝的代言人所传递的话语，
也会受限，应该不能说受限，也会因着这个传递人的关系而有不同的呈现，应该是这样子讲。所以是不是讲到未来，我相信会有，可是是不是照着字面上来理解，我相信不是。好，谢谢。那还有其他人也要问问题吗？那我们谢谢牧师为我们来现在时间就是要来拍大合照，然后好。